来炒肉，肉也不一定要腊肉，也不一定要咸猪肉，一般的肉也可以，啊，瘦肉也可以。所以对我来讲呢，肉大概基本上就只是分为切片的肉、切块的肉，啊，比较厚的肉、比较薄的肉，啊，或是切丝的肉，它的下锅的顺序与炒的制程不一样而已。啊，那很多人有一个旧有的习惯，就是认为说啊，那个腊肉啦、咸猪啦，应该炒什么菜才好吃？对啊，因为当初为那样子设计那种炒法，都是有他的想法的。比如说来讲，你说腊肉，为什么大家喜欢炒那个什么？炒大蒜，然后跟别人其他菜不搭？为什么？因为腊肉很油啊。哦，它大蒜刚好可以终止它的油性嘛。哦，啊，所以大家就喜欢炒大蒜。哦，那以后你就知道，我腊肉其实我还在搞这个东西哦。不过我先讲，我那个腊肉是我自己做的，哦，跟外面的腊肉不一样哦。我这个咸猪肉也是我自己做的啊，哦，也没有像外面那么咸，因为我不喜欢吃太咸的东西。哦，其实人吃太咸也对自己身体不好。啊，其他的你说，哦，比如说来讲冬板肉啦，哦，瘦肉丝啦，哦，五花肉啦，其实。但很多菜炒都是非常搭的，啊，因为我们有吃肉，那我们菜就多吃一点。哦，很多人因为怕吃了太多的肉，哦，所以就尽量不要去炒肉。啊，我的想法是刚好颠倒，我希望肉是很好的蛋白质的补充。所以我这里面呢，菜多加一点。所以你会看到我炒肉的时候呢，我的菜都下的蛮多的。这个芹菜笋啊，我也是拿了盐水去泡。当然，你如果比较不怕芹菜的那个味道，你不要去泡盐水，切一切也很清脆，也是可以的。啊，记住要先焖，啊，让菜的水出来，才可以跟酒，啊，做平衡。
板子啊、哦，把它慢慢盖过来，把那个上面的菜叶啊、哦、盖到底下去也是可以，也不一定要翻锅，可能翻锅速度比较快啦。很多人问，前天有人问我说啊，不会翻锅不行吗？我说可以啊，只是翻锅的速度快，它相对的出来的口感跟你不会翻锅，你慢慢的压的口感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芹菜来讲，大火烹它的目的只是为了提升脆度而已。好了，那我们第一道，先做到炒芹菜就结束了哦。